大家好，今天跟大家分享三角梅。今天主要跟大家交一个作业，这两盆三角梅都是之前跟大家分享过一个视频用枝条来扦插的。那么这两盆扦插的时间大概相差有十几天左右，这一盆呢它冒出了新芽，而这一盆也冒出了新芽，但是呢这一盆呢它扦插的时间比较短，它也冒出了非常多的芽点。那么像这一盆都冒出了两三颗新芽，但是呢这一条它扦插不成活了。像这一盆冒出的芽点有两三颗的话，我们就必须就把它摘掉一颗瘦弱的。像这一条枝条它已经冒出了三颗芽点，但是呢它还没扎根之前就冒出了芽点的话，我们就必须把瘦弱的一颗把它摘掉。如果没有摘掉的话，它消耗的养分是比较多，而且呢养分耗尽了还没有扎根，就会出现一个假活的现象。所以呢我们必须把底部这一颗把它摘掉，留出上面这两颗呢让它吸收光照进行光合作用，这样就有利于它扎根的比较快。而这一盆呢用的枝条是比较粗壮，扦插的时候呢处理方式也是非常好的，因为使用了愈合剂把这个伤口涂抹上去，看一下这个伤口愈合的非常好，非常干透，看一下，而且它这里已经冒出了新芽。这颗才扦插不久，它为什么长出这么快的新芽呢？而这一颗呢它就生长的比较缓慢，这一颗呢大概用了一个多月的时间它才冒出了新芽。而这一盆冒出的新芽是比较快，使用了这个快速生根营养液给它浸泡了半个小时左右就给它扦插。所以呢我们扦插的时候呢想要它快速冒出新芽的话，我们就使用这种快速生根营养液，这样子比较有利于它冒出新芽比较快，扦插成活率也大大的提高。等到它长得像这一盆的芽点这么大的时候呢，我们再进行给它抹一次芽。如果没有抹芽的话，它还没有扎根。欢迎们，当你扦插的时候出现这种情况的话，有冒出了新芽，我们就适当的给它抹掉芽点，每条枝条上留一两条芽点就够了，不要留那么多，以免它养分消耗扎不了根，就出现了假活的现象，养殖一段时间它就变死亡了。好了，今天就跟大家分享三角梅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